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亚太联播节目，我是张敏。22岁的藏族学生拉莫扎西9月17号午夜，在甘肃省甘南藏族自治州合作市举行抗议活动时自焚身亡。拉莫扎西2008年就曾参与抗议活动，遭当局拘押。据本台藏语部了解到，拉莫扎西9月17号午夜自焚身亡后，警方立即收走他的遗体。后来家属讨要遗体的时候，当局只给了他们一部分拉莫扎西的骨灰。当局显然是没有征求家人意见的情况下，将拉莫扎西火化的。新疆巴音郭勒蒙古自治州轮台县9月21号发生连环爆炸，爆炸地点包括县城、阳峡镇、铁热克巴扎乡等处。据官方媒体报道，造成2人死亡，多人受伤。而有阳峡镇目击者告诉本台记者，爆炸发生在该镇的农贸市场，仅此一地的死亡人数就远远超过官方的通报。也有轮台县的爆炸目击者称，爆炸发生在商业街，第二天没有商户营业。发布在网络上的消息均遭删帖。此外，爆炸的时间适逢当局宣布对728-730爆恐案件相关责任人进行处分时。下面请看本台特约记者辛林的详细报道。根据网络上发布的照片显示，相信轮台县的爆炸发生在轮丰大厦外。记者周一致电轮丰大厦的一名商户，他告诉记者，爆炸发生时他听到响声，随后看到人们惊慌地逃跑，才知道有爆炸发生。事后他在微信朋友圈里看到相关消息，但很快被删除。看到烟了吗？当时听到响了，我们不是做生意，我们就在上面嘛，但是听到声音了，也看到那个烟囱，我们不知道干啥，当时没反应过来。离你们那个商铺远吗？不远呀，我们不远，我们就在那个响声，一会儿就看到好多人都在跑，说不行接报案，到处人都在人心惶惶都在跑，最后我们就知道了嘛。今天他们一开门，我们就在家里面有防身的那些棒啊啥之类的。今天不应该所有的摊位全部都没有人嘛。有没有人通知你们说不能就向外发布这个消息？不要说有人通知，自己圈里面、朋友圈里面，人家都知道不能散播发这些消息。好，我们当时也看到有人发到上面嘛，一会儿就删掉了。四川成都温江区天府镇的上千湿地农民9月22号下午在天府派出所周边堵路维权，当局派出大批警力到场，强力驱散。当地维权代表苏小荣致电中国天网人权事务中心说，这些湿地农民抗议主要是为争取社保、解决新生儿安置及安置房需自购等问题。另外，当地有老百姓称，有拆迁办主任把村民咬伤，咬人者被当地百姓围困在天府镇荣台大道的警车内。现场有30-40辆警车，100左右警察，还有消防车和120救护车。陕西西安数百位中海城的业主日前堵路维权，抗议开发商合同欺诈，但遭警察暴力驱散，有业主被打伤。海外博讯网报道说，有身着警服的男子向业主挥拳。西安市公安局雁塔分局答复说，挥拳警察是协警，非正式民警。21号晚，3名央视记者在中海城遭数名保安暴打受伤，伤者被送医院急诊室治疗，当地公安已介入调查。广东惠州市博罗县自9月13号以来，接连爆发大规模民众游行，抗议政府兴建大型垃圾焚烧厂，但游行抗议均遭大批警察暴力驱散。同时，当局还封锁消息、传讯、抓捕参加抗议的维权人士和围观者。惠州维权人士胡面一周21号晚被警方传唤做笔录，
事件源于湖面一周发帖爆料博罗警方在民众抗议游行时滥权围捕围观者。然而，做完笔录后，湖面一周仍不得获释，被告知传唤延长至24小时。以上就是今天的亚太联播节目，我是张敏，感谢您收看，再会。